1835年11月4日，广州，清晨6点，珠江的雾气还未散去，13行贸易区的一间2层民房已经亮起灯火。这间房子月租16墨西哥银元，是美国商人吴秉健名下的产业，租给了一位刚到广州不久的外国医生。房间里站着31岁的彼得·帕克，手中握着一把英国伯明翰工厂制造的柳叶刀，刀刃在油灯下反射出冷光。木床上躺着一位46岁的妇女，她姓陈，右眼患白内障，已经3年，现在几乎完全失明。她是一位茶商的妻子，家境殷实，但疾病让她无法正常生活。房间里挤满了人，至少20多人。好奇的邻居挤在门口，怀疑的亲属站在床边，还有2名本地翻译在旁边低声交谈。空气中弥漫着紧张的气氛。没有麻醉药，麻醉技术要到11年后才会在美国出现。没有消毒的概念，细菌学说要到30年后才被巴斯德证实。房间里只有3盏油灯，一碗热水，一块干净的布。帕克俯下身开始操作。手术持续了7分钟，在这7分钟里，房间里没有人说话，所有人都屏住呼吸，看着这位外国医生用一把小刀在活人的眼睛上工作。当帕克直起身，示意他可以睁开眼睛时，那位妇女慢慢抬起头，她眨了眨眼，然后看向四周。她的视线第一次在3年内变得清晰。她看见了丈夫的脸，看见了儿子，看见了房间角落里那盏摇曳的油灯。她开始哭泣，房间里爆发出压低的惊呼声，但也有人迅速离开，仿佛目睹了什么不该看的东西。怕沾染了不祥之气。这是一个分裂的时刻，既有希望，也有恐惧。这一刻，一种陌生的医学在这座城市留下了第一个清晰的印记，而这个印记将在未来的岁月里慢慢扩散，最终改变这个国家对疾病、对身体、对治疗的理解。但在1835年的这个清晨，没有人能够预见这一点。他们只看到一个外国人、一把刀、一个重见光明的病人，以及一种前所未见的可能性。为什么是广州？为什么是1835年？要理解这一幕为什么会发生，需要回到更早的时间。1834年，英国东印度公司对华贸易的垄断权终止。这个延续了200多年的特权结束后，大量美国商人和传教士涌入中国，他们的目标是广州，整个清帝国唯一对外长期开放的口岸。但这座城市对他们来说，既是机会，也是牢笼。清政府严格限制外国人的活动范围，他们只能在13行贸易区内活动。这片区域沿珠江而建，面积不到0.3平方公里。外国人不得进入城墙内的广州城，不得雇佣中国仆人，不得学习中文，不得携带家眷。每年贸易季结束后，他们必须全部撤离，前往澳门过冬。在这个狭小的空间里，商人在谈生意，传教士在寻找传教的机会，但几乎所有人都碰到了同一个问题：语言不通，文化隔阂。中国社会对外来者充满警惕。彼得·帕克就是在这样的背景下，于1834年10月抵达广州的。他出生于1804年马萨诸塞州一个普通农民家庭。少年时代，他在教会学校读书，表现出对学习的强烈兴趣。18岁那年，他进入安默斯特学院学习神学，立志成为传教士。但在学习期间，他逐渐意识到，单纯的宗教说教在陌生的文化中很难被接受。他需要一种更实际的技能，一种能够直接帮助人赢得信任的技能。于是他转入耶鲁医学院，师从当时美国最优秀的外科医生之一纳森·史密斯教授。史密斯是眼科手术的专家，
他的白内障摘除术在当时属于世界领先水平，成功率可以达到60%到70%。在那个时代，这已经是非常了不起的成就。帕克在耶鲁学习了4年，1834年获得医学博士学位。毕业后，他本可以留在美国开设诊所，过上稳定的生活，但他选择了一条完全不同的道路，前往中国。这个决定在当时的人看来近乎疯狂。中国是一个封闭的帝国，对外国人充满敌意，大多数传教士都选择去印度，那里是成熟的殖民地，环境相对熟悉，也有完善的支持系统。但帕克认为，正是因为困难，才更需要去尝试。他相信医学是一种能够跨越文化的语言。当一个人承受病痛时，国籍、信仰、语言的差异都会暂时退后。治疗本身就是最直接的沟通。带着这种信念，他登上了前往中国的船。但当他真正抵达广州时，他很快发现，现实比想象复杂得多。语言无法沟通，他的翻译只会一点点英语，医学术语根本无法翻译。更重要的是，他面对的不是一个空白的医疗市场，而是一个已经运行了几千年的成熟医学体系。中国有自己的医生、自己的理论、自己的治疗方法。在许多中国人眼中，这位西方面孔的医生代表的不是希望，而是未知的风险。他的治疗方式切开身体，在中国文化中几乎是不可接受的。身体发肤，受之父母，不敢毁伤，这是《孝经》开篇的话，也是深入人心的观念。切开身体不仅是医学行为，更是对伦理的挑战。帕克无法说服整座城市接受他，他唯一能做的就是等待，等待第一个愿意冒险的人出现，等待疾病和绝望，击败恐惧和偏见的那一刻。这种等待持续了将近1个月。1835年11月4日，那位患白内障的妇女走进了他的诊所。她不是因为相信西医而来，而是因为已经没有其他选择。她看过5位中医，试过各种药方，病情却在恶化。最后一位医生告诉她的丈夫，这是天命，药石难医。绝望之下，她的丈夫听说了13行有个外国医生能治眼病。虽然心里充满疑虑，但他还是带着妻子来了。这一次尝试改变了一切。手术成功后，消息迅速传播开来，不是通过官方渠道，而是通过口口相传。一个几乎失明的人重新看见了世界，这比任何解释都更有说服力。10天后，诊所门口出现了第2个病人，然后是第3个、第4个。一间不起眼的诊所开始逐渐热闹起来。帕克在日记中写道：“我终于明白，在这里，唯一的语言就是疗效。”这间诊所后来被称为博济医院。它的名字博济取自中文，意为广博济众。这不是帕克自己起的名字，而是当地绅士提议的。这个名字的选择本身就很有意思。他用中国的语言表达了一个普世的理想。医学在这里开始了它的第一次真正的文化融合。为什么切开身体如此可怕？诊所开放的头3周只来了5个病人。帕克在日记中记录了当时的情景。他们远远地观望，就像在看一只关在笼子里的奇异动物。有些人在门口站一会儿就离开了，连话都不敢说。这种恐惧不是无缘无故的。对大多数中国人来说，西医的治疗方式违背了根本的观念。在传统中国文化中，身体不仅仅是个人的，更是家族的延续。《孝经》开篇就说：“身体发肤，受之父母，不敢毁伤，孝之始也。”
保全身体是孝道的基础。切开身体，不管出于什么目的，都首先是对这个观念的挑战。即使是为了治病，也需要极大的勇气去违背这个根深蒂固的伦理。更深层的抵触来自医学理论的差异。中医强调整体观和气血平衡，疾病被理解为身体内部的失衡，而非某个器官的机械性损坏。治疗的目的是恢复平衡，而非切除病灶。从这个逻辑出发，西医的哪里坏了切哪里显得粗暴而短视。一位当时的本地医生曾经当面质疑帕克：“你用刀子解决问题，就像用斧子修理钟表。即使暂时能让它走动，也必定伤及机括，最终还是要坏的。”这不是无知的偏见，而是基于另一套完整理论体系的质疑。帕克无法在理论层面反驳这套逻辑，他唯一能做的就是用结果说话，但结果需要时间来证明。而在最初的几个月里，每一次手术都是一次公开的冒险。旁观者挤在狭小的房间里，既想见证奇迹，又害怕灾难发生。帕克在这种压力下工作，他的每一个动作都被放大，每一次成功都被传颂，每一次失败都可能终结所有的信任。1836年3月，一个转折点出现了。一位38岁的男子患有面部肿瘤，肿瘤大小如鸡蛋，生长在下颌和颈部交界处，压迫气管，导致呼吸困难。他已经看过7位中医，第1位医生给他开了清热解毒的药，说是火毒内结。第2位医生认为是痰湿凝结，用了化痰的方子。第3位医生说这是淤血积聚，给他针灸放血，但肿瘤继续生长。到第7位医生那里时，医生看了看，叹了口气，告诉他：“你这病是天命，药石无效，回去准备后事吧。”绝望之下，他的家人听说了帕克的诊所，他们抱着死马当活马医的心态把他送了过来。帕克检查后判断，这是一个可以手术切除的肿瘤，但手术风险很大，肿瘤位置靠近大血管，稍有不慎就可能大出血致死。更重要的是，这样大的手术，在当时的中国从未有人见过。帕克向家属解释了风险，家属商量后决定尝试，反正已经没有别的办法了。他们说，手术进行了2小时45分钟，这是帕克在中国做过的最长的一次手术。房间里挤满了人，空气几乎凝固。当帕克最后一刀完成缝合时，整个房间里爆发出集体的呼气声，所有人都一直在屏息。肿瘤被完整切除，重达4.5磅，大约2公斤。病人在手术台上昏迷了1个小时，然后苏醒。3周后，他完全康复，重新开始工作。这个案例的影响是爆炸性的，不是因为医学原理被理解了，大多数人仍然不懂为什么切除肿瘤就能治病，但结果摆在眼前，一个被判了死刑的人活了下来，并且恢复了正常生活，这比任何理论都更有说服力。消息在广州城内迅速传播，茶馆里、街头巷尾都在讨论这个外国医生用刀子救活了垂死之人的故事。故事在传播中被不断放大。有人说那个肿瘤有西瓜那么大，有人说病人已经停止呼吸了，又被救活。虽然细节失真，但核心信息是准确的。西医的外科手术在某些情况下确实有效。从那之后，诊所门前开始出现长队。1836年，帕克治疗了2051名患者。1837年，这个数字增长到4256人，其中约60%是眼科疾病，白内障、青光眼、沙眼，25%是各种肿瘤。
15%是外伤、骨折和其他疾病。但值得注意的是，这些数字中也包含着失败和死亡。1837年，至少有23名患者在术后感染死亡。帕克在年度报告中坦诚承认，我们仍然缺乏对伤口感染的有效控制手段，这是西医目前面临的最大挑战之一。这是1837年，距离约瑟夫·李斯特提出消毒理论还有整整30年。当时的医生不知道细菌的存在，更不懂得如何预防感染。手术的成功很大程度上依赖运气。如果伤口没有感染，病人就能活下来；如果感染了，几乎必死无疑。这种局限性在战争时期暴露得尤为明显，而战争很快就来了。1839年6月，钦差大臣林则徐在虎门销毁了237万斤鸦片，这是清政府对鸦片贸易的强硬回击。但英国政府的反应更加强硬。1840年6月，英国远征军抵达广东海面，鸦片战争爆发了。对帕克来说，这是一场灾难。博济医院被迫关闭3次，每次关闭时间从几周到几个月不等。帕克本人2次被勒令离开广州，前往澳门避难。他在日记中写道：“战争摧毁了我多年建立的信任，许多病人不敢再来，因为我是外国人，而外国人正在进攻他们的国家。更复杂的是他的身份，他是美国人，理论上是中立的，但他乘坐的是英国商船，住在英国商人租用的房子里，和英国人一起行动。在中国人眼中，他和侵略者没有区别。战争期间，他治疗了双方的伤员。1841年5月，英军攻占广州城郊的炮台后，29名英国士兵因炮击和刀伤被送到博济医院。同一周，17名受伤的清军士兵也被秘密送来治疗。帕克对谁都没有拒绝。他在日记中写道：“在手术台上没有敌人，只有病人。我的职责是救人，不是参与战争。”这种做法让他受到双方的怀疑。英国军官质疑他为什么要救敌人，中国官员怀疑他是不是在为英军收集情报。但也正是这种中立，让他获得了某种特殊的豁免权。双方都需要他，因此都默许了他的存在。战争带来的另一个意外后果是，更多中国人开始接触西医。战场上的伤员需要紧急救治，传统中医主要依靠草药止血和包扎，对深度创伤和复杂骨折缺乏有效手段。而帕克能够进行截肢手术，取出深埋的弹片，缝合破裂的血管。在生死存亡的时刻，理论之争变得不再重要，活下来才是唯一的目标。许多原本对西医充满抵触的人，在战场上第一次见识到了外科手术的威力。他们看到断肢的士兵在截肢后保住了性命，看到胸腔中弹的伤员在手术后奇迹般的康复。这种直观的对比，比任何宣传都更有说服力。1842年8月，南京条约签订，鸦片战争结束，广州成为5个通商口岸之一，外国人的活动范围扩大了，不再局限于13行贸易区。博济医院也获得了更稳定的运营环境。1844年，医院从原来的租房迁到了更大的新址。新医院有45张病床，配备了更完善的手术室和药房。这是当时中国最大的西式医院，但规模的扩大也带来了新的问题。帕克一个人无法应对不断增长的需求，每天有上百名病人排队等待，而他只有2只手。他开始意识到，如果医学要真正在这里扎根，就必须培养本地的医生。个人的努力总有极限，只有建立制度，培养继任者，这项事业才能持续下去。这个想法将在未来10年里逐渐实现。
医学教育从个人实践到制度化。1850年代初，帕克开始招收学生，最初只是非正式的学徒制，几个年轻人跟随他观摩手术，协助处理病人，学习基本的医学操作。没有固定的课程，没有考试，一切都很随意。但这是一个开始。这些年轻人中，有些是商人的儿子，有些是教会学校的学生。他们的共同点是对新知识充满好奇，愿意挑战传统观念。其中最早也最出色的一位叫关涛。关涛1840年出生于广州一个中医世家，他的父亲和祖父都是当地有名的中医。但关涛从小对西方科学充满兴趣，他学习英语，阅读西方的书籍，经常去博济医院观看帕克的手术。1855年，15岁的关涛正式成为帕克的学生。他跟随帕克学习了6年，掌握了解剖学、外科学的基本知识。1861年，21岁的关涛独立完成了他的第一例手术，一个眼科白内障摘除术。手术成功了。从那之后，他开始正式行医。关涛的特别之处在于，他没有完全抛弃中医的传统。他在手术后会配合使用中药调理，认为刀剑之功在外，草木之力在内。这种中西医结合的做法在当时并不被西方医生认可。帕克曾经劝他专注于西医，不要混杂中药，但关涛有自己的想法。中国人的身体需要中国的药来调养，西医的刀能治标，中医的药能固本，两者结合才是最好的。事实证明，他的做法在中国病人中更受欢迎。人们信任西医的手术，也需要中医的安慰。这种融合不是理论上的完美，但却是现实中最有效的方式。1866年，帕克的继任者加约翰医生正式建立了博济医学堂，这是中国第一所西医学校。课程包括解剖学、生理学、外科学、内科学、药理学、产科学，学制4年。教学语言是英语，但配有中文翻译。学生需要通过解剖实习、临床实习和最终的综合考试。第一届招收了5名学生，除了关涛，还有另一位重要的学生黄宽。黄宽1829年出生于澳门一个贫困家庭，他早年在教会学校读书，表现出色，被教会选中，送往英国深造。1855年，黄宽进入爱丁堡大学医学院学习，这在当时是一件轰动性的事件。一个中国人要去学习西方最先进的医学。1857年，黄宽获得医学博士学位，成为第一位在西方获得医学学位的中国人。他回国后担任博济医院的院长，推动了医院的扩建和教学体系的完善。在黄宽的主持下，博济医学堂的教学更加系统化。他引入了解剖实验室、病理实验室，建立了完整的教学档案。到1879年，博济医学堂已经培养了23名毕业生，这些人分散到广州、香港、上海、福州等地，开设诊所，传播西医技术。他们中的大多数人都像关涛一样，在实践中融合了中西医的方法。这种融合不是刻意设计的，而是自然发生的，因为他们面对的是中国病人，而中国病人需要的不仅是技术，还有文化上的认同。医学的传播从来不是单向的复制，它是一个双向的适应过程。西医在中国扎根，不是因为它取代了中医，而是因为它学会了和中医共存。孙中山与医学的政治化。1886年，20岁的孙中山进入广州博济医院附属的南华医学堂学习。这所学校是博济医学堂的继任机构。孙中山在这里只读了1年，就转学到香港西医书院。1892年，他从香港毕业，获得医学博士学位。1894年，
孙中山关闭了诊所，全身心投入革命活动。医学训练对他的影响远远超出了职业选择本身。在博济医院和香港西医书院的学习经历，塑造了他思考问题的方式。解剖学教会他从结构上理解系统，病理学教会他寻找问题的根源，公共卫生理论教会他预防比治疗更重要。这些医学思维深深地影响了他后来的政治思想。孙中山把清政府比作病入膏肓的身体，把革命比作外科手术。这不仅仅是修辞技巧，这反映了他真实的思维模式：精确诊断问题，找到根本原因，然后实施系统性的干预。孙中山不是唯一一个从医学走向政治的人。博济医学堂培养的许多学生，后来都投身于教育、社会改革、政治运动。他们中的一些人参加了戊戌变法，一些人参加了辛亥革命。医学训练给了他们一种独特的视角，用科学的方法分析社会问题，这在当时的中国是罕见的。他们相信问题是可以被解决的，只要找对方法。这种乐观的、实用的、科学的态度，成为近代中国思想转型的一部分。博济医院在这个过程中扮演的角色，远远超出了一家医院的范畴。它是一个思想的孵化器，它培养的不仅是医生，更有一批具有科学思维的现代知识分子。而这些人将在20世纪初的历史舞台上发挥重要作用。消失与延续。20世纪初，中国进入了剧烈变革的时代，清朝覆灭，民国建立，战争频仍，社会动荡。在这个过程中，博济医院本身也经历了多次变迁。1930年，它与其他几家医院合并，改名为岭南大学医学院附属医院。原来的博济这个名字逐渐淡出了官方文件。1952年，岭南大学被撤销，医学院并入中山大学，医院改名为中山大学附属第二医院。至此，博济这个名字彻底消失了。原址上的老建筑在1980年代被拆除，建成了现代化的医疗大楼。今天只有一块小石碑标记着博济医院旧址，很少有人会注意到这块石碑，更少有人知道这里曾经是中国西医的发源地之一。但建筑的消失并不意味着影响的终结。博济医学堂培养的医生和他们的学生，在20世纪初建立了数十家医院和医学院。北京协和医学院1906年成立，创始人中有博济医学堂的毕业生。上海红十字会医院1907年成立，第一任院长是博济医学堂的学生。齐鲁大学医学院1911年成立，教学体系参考了博济医学堂的模式。这些机构构成了中国现代医学教育的基础网络。他们培养的医生又建立了更多的医院和学校，影响像涟漪一样扩散，层层叠加。到1930年代，西医在中国城市已经成为主流选择之一。这不是因为传统中医消失了，事实上，中医在农村地区仍然占据绝对主导地位。但在城市居民的观念中，医学不再是非此即彼的选择。西医和中医可以并存，可以互补。外科手术找西医，慢性调理找中医，急性感染可能两者都尝试，这成为一种常态。这种医学多元化的格局，正是博济医院最初开启的对话的延续。它证明了一件事：不同的知识体系之间，真正的对话是可能的。这种对话不需要一方消灭另一方，它可以是共存，是融合，是在实践中寻找最有效的方案。更深远的影响在观念层面。西医的引入改变了中国人对身体、对疾病、对治疗的理解。身体开始被理解为一个
可以被打开、被观察、被修复的系统。疾病开始被理解为有具体原因的现象，而不仅仅是命运或天意。治疗开始被理解为一个可以被学习、被改进、被验证的过程。这些观念上的转变远比任何具体的医疗技术更重要，它们改变了人们对待自身、对待生命的态度。而这一切都始于1835年那个清晨。一间小小的诊所，一把手术刀，一次大胆的尝试。结语：1835年11月4日的那场手术持续了7分钟，但它开启的对话持续了远不止7分钟。这不是一个关于先进战胜落后的故事，因为历史不是这样简单的。帕克带来的西医技术在某些方面确实更有效，但中医在另一些方面依然有它不可替代的价值。真正重要的不是谁取代了谁，而是对话本身。当两种不同的医学体系相遇时，最初必然是冲突，观念不同，方法不同，信任需要时间建立。但如果双方都愿意诚实地面对结果，愿意在实践中检验有效性，对话就会发生。帕克的成功不仅仅因为他的技术，更因为他愿意等待，愿意证明，愿意培养继任者。他没有强迫任何人接受西医，而是用疗效说话。而中国社会对西医的接受也不是盲目的崇拜，而是经过实践检验后的理性选择。这种相互适应的过程，比任何单向的传播都更复杂，也更有价值。今天，当我们走进任何一家医院，看到的精密仪器、标准化流程、专业化分工，都不是从天而降的。他们是100多年前那间小诊所开启的道路上无数人努力的结果。博济医院的物理建筑已经消失，但它证明的东西仍然存在。不同文化之间，真正的理解是可能的；不同知识体系之间，真正的对话是可能的。这需要时间，需要耐心，需要诚实的面对结果，但最终它是可能的。而这种可能性始于一把在油灯下举起的手术刀，一个重见光明的病人，一次跨越文化的尝试。这就是博济医院的故事，也是医学在中国扎根的故事，更是人类在面对未知时选择对话而非对抗的故事。这个故事还在继续，每一次中西医结合的尝试，每一次不同医学传统的交流，都是这个故事的延续。而它的起点就在1835年11月4日的那个清晨，广州13行，一间小小的诊所。油灯的光芒虽然微弱，但它照亮了一条漫长的道路。这条路，我们仍在行走。My dear friends, as I stand before you today, I am reminded of the fleeting nature of time. It is in these moments of reflection that we find true wisdom. Let us cherish it. The years have taught me the value of patience. In quiet reflection, we find our true strength.